尊主。送走了。是。传奇谷的游丝是不是快不行了？是。副谷主爱惜娇妻这一事瞒得还挺好，把游丝病重的消息散出去。少盟主，春花姑娘回来了。少盟主，请进。春花，放手。你是不是和上官秋月？你见到我的第一个念头就是怀疑我。你还好吗？没错，是他派我来偷心法的。上官秋月也的确看到了花小磊身上的胎记，而且是他主动放我回来的。怎么，觉得我玷污了你凤鸣山庄的名声，你要杀了我？怎么会？我明明去千月洞找过你，可是……所以找不到我就想让细作来杀我？什么？我怎么会杀你？我明明信你，我一心一意的要救你。你听了上官秋月这么多话，怎么可能还相信我？别撒谎！我没撒谎，我信你，真的。或许是花小磊给他看过伤疤，但一定不是现在失忆的春花，对不对？是上官秋月威胁你，让你来偷心法，让你听他的话，对不对？即便是我把心法给你，但上官秋月并没有得到心法，是吗？我给了他一本假心法，所以我怎么会不信你？是我对不起你，没能早一点觉察到你被他威胁，害你一个人承受。那在此之前，你是不是觉得是我玷污了凤鸣山庄的盛名，要派林阳来杀我灭口？我绝对没有派林阳去杀你，我一直等你回来，望眼欲穿，等你回来告诉我真相。可突然那边的消息中断了。真的不是你？我绝对没有下这样的指令。彩彩，你说春花姑娘是怎么回来的？细作死了，那个大魔头要是不放她，她怎么回得来？那她与大魔头之间一定不简单，说不定她这次回来带着阴谋诡计。以后春花姑娘的事情，还是让少盟主来定夺吧。那你相不相信他们之间有私情？我们是外人，
上次你中毒，所有人都束手无策，春花姑娘居然带来了解药，然后大街小巷都是这种解药。不管怎么样，他救了我。以后他的事情只跟少盟主有关。怎么样，聊透了没有？春花确实是被上官秋月所利用，但她并没有对不起凤鸣山庄。但是你不确定，春花和上官秋月之间是不是真的有私情？我不敢确信，但我认为没有。说来也怪，上次蒲公英的解药突然之间就铺天盖地。长生果的叶子，蒲公英的解药，如果真是出自于千月洞，那上官秋月还真不是对长生果没兴趣。春花说，羚羊在千月洞试图要加害于他。春花不会撒谎，中间差错。羚羊与冷掌门之间，我不太清楚。当初你与冷掌门接触更多，还请秦兄辨别一二。羚羊只听命于冷掌门的号令，将令在外，羚羊滋生出别的想法，也不是不可能。怪不得春花姑娘这次回来，与以往大不相同。你好好安慰安慰她吧。如此一来，还需从长计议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我待会儿再来。春花，过来坐。春花姑娘，我们在讨论长生果的事情。我只是想来看看大家好不好。我知道了，我先走了。春花姑娘，春花姑娘留步啊！你不要多虑嘛。我现在倒成了个尴尬的存在了。哪里的话，你还是萧盟主的盟主夫人啊。秦公子，你可别忘了，我跟他从未拜过堂、成过亲。成亲是早晚的事儿，只不过盟主夫人有别于寻常妻子，更多一份担当与牺牲。夫君，你不要担心，我是因为今天没有涂胭脂，所以气色不好。夫人哪里气色不好了？明明还是很漂亮。
长生果，你必须真的能让久病的人恢复正常。长生我不求，可有限的相处，这总得给吧。小春花回到凤鸣山庄之后，可还安好？据属下查探，春花姑娘回到凤鸣山庄的消息尚未传开。是保护的太好，还是你们被骗了？属下大意。起来吧，我叫你起来。是。傅夫人的身体状况怎么样了？傅夫人命不久矣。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傅楼爱惜他夫人，就像爱惜眼珠子一样。这事儿外面都知道了吧？眼下街头都在议论。这些议论的人也都不是什么好人，都等着跟傅夫人抢长生果呢。属下即刻就去安排。等一下，太过于简单粗暴，反而就不好玩了。我倒想看看这些准备抢长生果的人会拿什么来交换。你说呢，叶叶？正派人士最爱惜名声，深陷危机中的人最需要权力。有道理。那就让他们把心事统统掏出来。属下即刻就去办。取名醉己书可好？名字不错，去吧。醉己书，长生果，什么意思？上次婚礼公开宣布销毁长生果未遂，当初好不容易让众人相信春花姑娘带着长生果前往千月洞，凤鸣山庄才有几日太平。可是今天一早，又有很多江湖人士前来打探。又是石先生在捣鬼。对，他对外宣称上次拍卖流产，让凤鸣山庄白白得了长生果。他不愿再卷入事端，委托凤鸣山庄公开销毁，以绝众人的贪念。这种说法很是冠冕堂皇，不过更厉害的还在后面。他倡议秉承着向善的原则，鼓励人们坦诚自己的罪行。这个石先生使出的招数倒是层出不穷。醉己书约定，坦诚最为公开者即可获得长生果。他希望有一个放下屠刀立地成佛的好案例，激励着从恶的人向善，也会有个好出路。我怎么觉得他没有安什么好心？对，他确实没有安什么好心。他屡次提起长生果在凤鸣山庄春花姑娘手里，不把它销毁，难以平复众人的猜忌。还说起凤鸣山庄在江湖中一言九鼎、百年基业的领袖地位，这种程序正义，好像只有凤鸣山庄来做才最为合适。公开销毁，拍卖会上已经血流成河，现在已经有不少人对此产生疑虑，不想再惹出太多事端。不如我去澄清这件事情如何？不可，醉己书这个法子还不错，我倒真希望到时候有个大魔头出来，坦诚自己的罪行，拿了长生果，从此一心行善。可是谁来当这个人最为合适呢？
销毁长生果，这蛊惑人心的东西早就该销毁了。罪己书。这江湖上罪大恶极之人有2个：千月洞的上官秋月，传奇谷的傅楼。如果傅楼真的能坦诚自己的罪行，那我爹的死好歹有个说法。但是他一旦承认了，我爹他岂不是枉死的？江湖大义和个人恩怨比起来，猜猜自当选择江湖大义。我不同意。罪己书，对长生果最志在必得的人就是傅楼，明明知道是假的，也会奋不顾身的跳下去。但这就是个圈套。春花姑娘，你怎么就能确定傅楼就一定会奋不顾身呢？傅楼他这辈子最珍惜的就是他的夫人，他的夫人现在病入膏肓，最需要这颗长生果。可这颗长生果它是假的。春花姑娘，我曾经听你这么说过。确实，现在江湖传言，傅楼的夫人游丝已经病入膏肓，傅楼为此还茶饭不思。这个传言正好赶上罪己书的时间，是不是太巧了一点？恐怕他的真心还不敌我对冷姑娘的一片赤诚。小春花回到凤鸣山庄开心吗？是不是因为萧白才不轻薄哥哥了？妹妹这个反应是承认了？哥哥，上次一别，哥哥还以为你再也不想见到我。今日偶然路过，发现你在找冰残珠。哥哥，我真的是一时情急。你看，情急的时候想到的也是哥哥。下次再还给我的话，你就再也见不到哥哥了。哥哥，你能不能带我去传奇谷？千月洞洞主罪大恶极，从不做善事。但既然是妹妹的要求，那哥哥一定得答应你了。你就这么喜欢那个傅夫人？他人很好，怪不得你之前让我去求他。内心软弱有什么好的？傅楼迟早被他害死。如果不是因为他，千月洞、传奇谷、凤鸣山庄三足鼎立的局势就不会僵持到现在。我见过傅楼，
他行事果断，心狠手辣，但也绝对不是那种有勇无谋的人。他要是能寻到个并肩的女子，早就可以在这混乱的江湖上更上一层。可他却找到了游丝夫人，心软、善良，他还体弱多病。傅楼倒是明白这个道理，所以他才不轻易让他出谷见人。不过小春花倒是很特别，你是最早发现傅楼软肋的人。也许，这就是让我放弃永生，也想寻找的爱情。你不要伤害傅楼和游四夫人。我若想这么做的话，他们就活不到现在。你不想杀傅楼？不想。傅楼也绝对不能死在我手上。也对，毕竟传奇谷也不是那么好对付的。哥哥若是杀了他，岂不是又多了一组敌人？我从来不怕敌人众多，况且杀傅楼也没那么困难。那哥哥，你跟傅楼谁的武功更厉害啊？小春花，杀傅楼根本不需要武功，关键是你要知道一个人的弱点。如果知道他的弱点，这个人就容易对付得多。对，你没有弱点。哥哥有弱点，哥哥的弱点就是你。以后多加小心。这个游丝倒是好说，不过这个副楼主小春花应付得了吗？副谷主来得挺快啊！上官秋月，长生果在凤鸣山庄的消息是不是你散布的？耍人耍得好玩吗？我看副谷主是关心则乱。所以你就来传奇谷看我笑话？那可就错了，我这次来是专程给副谷主送帮手的。我之前曾请求你联手，当时你断然拒绝。我不信你此刻又安什么好心。我的好心的确不多，可是为了我妹妹，这次我勉强挤出来了一点。你的内力，我就说吧，副谷主，我这个人当对手可比当帮手要麻烦得多。你说的帮手，就是他吧？啊，是我。他既然没了长生果，也就没用了。哎，我这个妹妹是相当的有用。副谷主，凤鸣山庄这2天就要开长生果大会，我这个妹妹又恰好是萧白的未婚妻，副谷主可以用我的妹妹去换取长生果。你还考虑得挺全的。哥哥，这还不是为你着想。切。春花姑娘，游丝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
副谷主，我这个妹妹很善良，你要好好的待她。哼，你真那么在乎你妹妹，会让我知道？你这一出到底安的什么心？我对这个妹妹确实是真心，不过当然比不上你对尤斯夫人，所以也没什么好担心的。只是我不接受威胁，也不愿意我在乎的人受到一点伤害。你到底有何打算？当然是麻烦我自己去给凤鸣山庄送个信，告诉他们，盟主未来的夫人在传奇谷做客。你说他们会不会拿长生果来交换？出来吧。顾星主此刻不是暗中督促白道中人也去发布罪己书了吗？叶星主高明，罪己书设计得不错。此次获得长生果，需要公布自己的罪行。他们这些人，只盼着一个人出来成为祭品。傅楼求要心切，自然是祭品最合适的人选。此次凤鸣山庄收到罪状，就被架在了火上炙烤。这次杀掉傅楼，会让凤鸣山庄声名大噪，但是也会失去一部分的人心。千月洞法则第1条，不得猜测洞主的心事，你忘了？尤其是让萧白失去春花姑娘的心。闭嘴！好了，我不说了，也不会说传奇谷因此分崩离析，千月洞统一星月教指日可待了。你为什么就是对洞主那么死心塌地呢？听说春花姑娘在结婚大礼上被千月洞洞主劫了去，当时我还以为是武林争斗呢，现在看姑娘的模样，怕是有几分情分。夫人，你渴望永生吗？夫君他杀了很多人，你都知道啊。他答应过我不杀人，我便相信他不会再杀人。只是我也见识过江湖，尤其是传奇谷和清月洞，完全奉行弱肉强食。夫君为了我逃到传奇谷，从最低的弟子做起，做到了谷主，这当中的辛苦，不想也会知道。没有想到，夫君都是为了我当然要替他着想啊。我跟他说过，不恩爱的夫妻，就算相处一世也是怨偶。情感好的日子，哪怕3年5载，也是幸福的。可是，他怕是太想我陪着他了吧？我放弃永生，一路上奋不顾身地去追寻一份爱情。可是，萧白能给予我这样的爱情吗？哥哥给予的似真似假的关心，是这爱情道路上的测试吗？还是爱情原本就是太复杂的事情？为什么我就不能得到像游丝这样
毫无保留的爱情。萧大侠义薄云天，是江湖中人人都想嫁的大英雄。他能这样爱你，你是幸福的。不过在这婚礼上抢亲的人呐，也是极有魅力的。蛇蝎美人，皮囊罢了。这爱情啊，有让人心动的想要的，也有人会心动着去接受。那尤斯夫人，你真的很幸福。爱情这个东西，不是人人都可以得到的。看来春花姑娘是陷入困惑当中了。夫人，你觉得最好的爱情是什么样子的？我想，不管他在别人眼中是什么样的，他在我眼中是最特殊的。不管我在别人眼中是什么样的，在他眼中也是最特殊的。爱情啊，真的是很难说清楚的。改天你看看，你选择了什么，放弃了什么，他又选择了什么，放弃了什么，就一切都清楚了。傅楼怎么还没有回来？他这是去哪里了？我不想他为了我舍弃生命。属下已经在春花姑娘的房间投递了帖子。很好。但是以萧白的行事，他应该不会与传奇谷大动干戈，让我们平白得利。他知道轻重。游丝奄奄一息，春花姑娘陪伴左右，傅楼宛如热锅上的蚂蚁。所以啊，何须我们费神？一张罪己书，一场生死离别的爱情，一场春花与游丝的友情，足够让这场戏变得更加好看。下去吧，等着看戏就行。秀秀，刚刚风姑娘敲我房门，说你夜不能寐，叫我起来陪你。你说我这什么劳苦命啊？少盟主，春花姑娘不见了。什么？留下一张纸条。传奇谷长生果换春花姑娘，怎么了？传奇谷。春花姑娘真是个累赘，不是被千月洞劫去，就是被传奇谷劫去。冷宁。